我是瓜皮儿，闪电侠第6季前情提要。拉尔夫被血魔偷袭得逞，白瑞为他输了自己的血，才捡回一条命。可就在输液过程中，一滴微乎其微生命之血流入白瑞体内，闪电侠最终黑化，成为了血魔兄弟。被白瑞打晕后的希斯科醒来第一件事就是开启了屏障，这道屏障即便是闪电侠也无法突破，这是希斯科用来防止闪电侠黑化的护身符。被困在实验室的3人因为屏障的缘故无法对外通讯，他们不理解白瑞为什么会选择加入拉姆齐，更不理解拉姆齐让白瑞留下他们活口是什么原因。希斯科对于这种突发情况早有了准备，他打造了一台光子发射器，只要离得够近就能辐射出光子，摧毁拉姆齐的生命之血。如果成功的话，拉姆齐会变回癌症患者，再去给白瑞使用也不迟。说了那么多都只是希斯科的理论，艾瑞斯担心这个东西会杀死白瑞，果断放弃了这个办法。好在是无线电还有声音，城市已经被占领了，这种全程惊恐的状态正是拉姆齐所需要的。每个人的肾上腺素都爆表了，留在报社的塞西尔卡米拉也被丧尸团团包围，想跑出去都难。不光他们，整个城市都陷入了丧尸危机，仅凭乔一人根本不可能阻止拉姆齐，更何况闪电侠已经变成了血魔兄弟。看见儿子黑化后，乔也傻了，冰霜及时赶来帮忙，面临大批丧尸的围攻，两人也没什么办法。此时全城开始大断电，刚刚挖通隧道的纳什听到了诺武的声音，诺武告诉纳什，若他臣服于自己，纳什的一切所求都能实现。然而纳什只想干掉他。直到大断电波及到了地下，纳什也遭到了丧尸的袭击，几铲子下去给丧尸打得无法自拔，利用噪音直接击退了丧尸。可装备关键时刻掉链子，成群丧尸围攻了纳什，塞西尔这边也近乎崩溃，周围的丧尸散发了无尽的恐惧，这恰好可以作为警报器帮助他们逃出去。塞西尔根据恐惧程度的大小避开了所有丧尸，一路上心惊胆战地逃回到了大门口。实验室里，希斯科还在完善光子器，白瑞通过无线电联系上了艾瑞斯，想跟他见一面。艾瑞斯明知这是一场陷阱，依然不顾希斯科的阻拦，传送到了公寓，见到了黑化的白瑞。希斯科这边也开启了传送器的监听模式。拉姆齐通过白瑞告诉艾瑞斯，自己的控制是绝对不可能被挣脱的，白瑞选择这条永生的道路也是他自己的选择。艾瑞斯还在尝试用 Talk 的技能唤醒深处的白瑞，血魔根本不给他这个机会，控制着白瑞的光速手刀准备弄死艾瑞斯。突然白瑞停下了手，临走前告诉艾瑞斯，我要回家了。等艾瑞斯平安回到实验室后，开始思考刚刚发生的一切，看来白瑞已经被控制了。希斯科也彻底急了，反正白瑞也会在危机中牺牲，为什么不让自己尝试一下用光子器挽救他呢？就算失败了又能怎么样？还有几个小时危机就要来临了，希斯科必须要试一试。城市里，乔和冰霜还在被围攻，对抗中乔受了重伤，可丧尸们到底还是人类，为了不杀死他们，冰霜冻结了周围的一切。阿莱格纳拿个钢管就赶过来帮忙，3人优先把乔送回了实验室治疗，拉姆齐还在不停地感染人类。希斯科赶过来直接启动了光子器，巨大的紫外辐射下，拉姆齐开始变得痛苦，体内的生命之血马上烧干的时候，黑闪电侠摧毁了光子器。血魔兄弟并不准备杀死希斯科，他们还有更大的计划，需要利用希斯科，利用星辰实验室。拉姆齐要用粒子加速器来感染全世界。看着嘴硬命硬的希斯科，拉姆齐说自己果然没选错人，之后留了希斯科一命。回到实验室仔细翻看了录像，白瑞被感染后并不是在工作，而是在启动粒子加速器。冰霜也退去换凯瑟琳上场，乔的脾脏破裂必须尽快动手术，屏障内的实验室是绝对安全的。艾瑞斯和希斯科冷静下来后都后悔了，两个人在关键时刻应该保持统一立场，而不是各自去做自己想做的。白瑞让希斯科成为新领队一定是有原因的。希斯科苦笑一声，想起了拉姆齐刚刚说过的话，自己果然没选错人。转念一想，这不正是白瑞当初告诉自己的话吗？这话是白瑞通过拉姆齐警告的希斯科。艾瑞斯也想起了刚刚白瑞说我要回家了，两人怀疑白瑞是在暗示什么。黑闪体内的白瑞一定是在试图告诉他们什么事儿，还没想清楚一切，血魔兄弟就已经来到了实验室楼下。白瑞再次说道，关闭屏障，让光进去吧。希斯科瞬间领会了白瑞的意思，白瑞只是打算一举歼灭拉姆齐和他的部队。血魔兄弟带着大批丧尸涌进了实验室，希斯科则联络了阿莱格纳，他所说的光就是阿莱格纳的超能力，他所释放的紫外线辐射远比光子枪要强大。现在血魔兄弟掌控了实验室的主权，有了白瑞就能开启实验室的所有设备，将自己的血液滴入了粒子加速器之中。拉姆齐让白瑞活捉了希斯科、艾瑞斯，准备让他们亲眼见证自己的胜利。
血液开始加速，等碰撞开始后，这个世界就会成为拉姆齐的天下。为了不杀死艾瑞斯，白瑞开始奋力抵抗血魔的控制。就在拉姆齐给白瑞重新洗脑的时候，艾瑞斯掏出他娘的意大利炮就击中了拉姆齐，啪啪几枪，拉姆齐直接昏了过去。冰霜则带着阿莱格纳赶往加速器跟前，距离加速器爆炸还剩几秒钟时间。阿莱格纳赶到后，毫无保留释放了自己全部的力量，一股紫外辐射从实验室蔓延全城，所有丧尸都变回了人类。在隧道里被围攻的纳什也在辐射之下捡了一条命。纳什以为这是诺武在帮助他，白瑞清醒后两眼一黑，随即变回了原来的模样。这次的他是真正的自己了。拉姆齐趁机逃跑了，白瑞这次要跟他了结一切。拉姆齐开始变成怪物，由血液包裹的拉姆齐很快被闪电侠电晕了过去。想打败他不能硬刚，他们打算将拉姆齐带回脑力增强室，里面还存有一丝切斯特的黑洞能量，对抗拉姆齐应该足够了。突然血魔偷袭了白瑞，变出一把刀准备砍了闪电侠。有了预防的血魔根本不给闪电侠还手的机会，可拉姆齐母亲的身影突然出现在了一旁，看见死去的妈妈复活了，拉姆齐一下失去了战斗力。这其实是白瑞的功劳，在拉姆齐感染自己期间，拉姆齐也被白瑞感染了，就像拉姆齐曾经给他展示的诺拉一样，一切都是源于内心。白瑞给拉姆齐一个重新见到母亲的机会，母亲对他有点失望，自己的儿子本应该是个白衣天使，现在却成为了杀人不眨眼的恶魔。白瑞则抓准时机，挣脱束缚，把拉姆齐关进了脑力增强室。恢复平凡人的拉姆齐被关进了天眼会，现在距离危机只剩下不到5分钟，所有人坐在一起静静等待12点钟声敲响，每个人都表情凝重。白瑞开始和大家回忆这些年快乐的时光，有乔送给他的手表，还有 HR 曾说过的话。白瑞最强大的不是神速力，而是他心中的希望。凯瑟琳和希斯科也回想起当初对抗坏人的3人组，那时候没有闪点，也没有平行宇宙，这一切过了5年，却好像还是昨天发生的事儿。白瑞告诉大家，无论发生什么都改变不了我们对彼此的意义，只要我们心中还有一丝希望，什么危机都不会击败我们。说完，钟声响起，天空变成了红色。2019年12月10号，危机到来了。在危机到来的前1分钟，纳什有了巨大变化，自己周游多元宇宙数年之久，只为了能亲手干掉诺武。如今诺武却给了他新的生命，纳什臣服在了诺武面前，7个符号闪烁着光芒，几秒后，一道金光带走了纳什。我是瓜皮儿，无限地球危机见。